花间令的序幕拉开，女主鞠婧祎再度被舆论浪潮席卷，她的妆容被指太过网络风，甚至在短短两集内便被郑和惠子所饰演的角色光芒所掩盖。在这部以探案悬疑为主线的剧中，刘学义与鞠婧祎携手共同演绎了一出出扣人心弦的戏码。鞠婧祎饰演的女主杨采薇原本是个坚韧不拔、勇敢无畏的女子，却因家族秘密的泄露遭受了毁容之痛，而上官芷则是个为达目的不择手段的恶毒女配。两人在剧中的换脸情节更是引发了观众的热议。郑和惠子仅出演了两集，便凭借其灵动的演技和自然的表现赢得了一大批 CP 粉的喜爱。她所饰演的杨采薇前妻形象深入人心，相比之下，鞠婧祎所饰演的疯批女配却被网友吐槽其妆容过于小家子气，缺乏大女主的气场。这并非是鞠婧祎首次遭受质疑，她的每一部作品似乎都难以逃脱网友的挑剔目光。然而在《花间令》中，她的妆造相较于之前的作品已经有了明显的改变，但与郑和惠子的表现相比，仍有不少观众认为鞠婧祎未能完全诠释出杨采薇的坚韧与不屈。剧情推进到换脸情节后，两人的演技对比更是成为了网友热议的焦点。从郑和惠子切换到鞠婧祎的画面时，观众仿佛置身于两部不同的剧集之中。鞠婧祎的半永久妆容在剧中显得格格不入，为整部剧增添了一种廉价感。当鞠婧祎与郑和惠子同框出现时，谁才是真正的女主已然一目了然。郑和惠子无需华丽的妆造，仅凭自然的演绎便展现出了杨采薇的谦卑与坚韧，而鞠婧祎则因妆容过于浓重给人一种诡异之感。杨采薇这位曾经的贵府千金，在家族遭遇灭顶之灾后侥幸逃脱，却失去了昔日的美貌。她历经磨难，从千金小姐沦为落魄之人，十年的时光让她学会了沉淀与隐忍。当曾经的未婚夫潘越找到她时，她已不再是那个天真烂漫的少女，而是个对生活充满无奈与绝望的背诗人。郑和惠子用她精湛的演技将杨采薇的无奈与坚韧展现得淋漓尽致。与鞠婧祎对戏的上官芷出身于显赫世家，家族荣光未曾褪色，她拥有一位极其疼爱妹妹的兄长，只要她想要天上的星星，哥哥总会竭尽全力为她摘下来，被兄长宠爱了整整十年。上官芷对潘越的倾慕已然到了疯狂的地步，她的身上散发出一种阴冷的气息，如同死亡的气息一般。为了追求极致的纤瘦和如凝脂般的肌肤，她不惜一切代价，这使得她的外表看起来异常阴森，唇色鲜红，齿如边贝，发誓简约而不失雅致。她偏爱深色调的服饰，在漆黑的夜晚，上官芷犹如一只潜伏的蝙蝠，内心藏着狠毒的蛇蝎，冷酷无情至极。近年来古偶剧似乎成为了众多制作方的宠儿，尤其是那些通过选秀出道的女演员更是纷纷投身其中。当然也不乏一些女艺人成功凭借古偶剧崭露头角，从偶像晋升为真正的演员。鞠婧祎这位女团出身的女星便是其中的佼佼者。然而尽管鞠婧祎成功转型为演员，但她的观众缘却并不尽如人意，可以说是演员中的反面教材。尽管她参演了不少作品，但演技却鲜有长进。新剧《花间令》便是一个鲜明的例子。该剧播出后虽然引起了一些关注，但真正引发热议的却是前两集，因为这两集中并没有鞠婧祎的身影。就在食品等行业遭遇困境的3月15日，鞠婧祎的新剧《花间令》悄然在某影视平台上线。这部剧的剧情并不新鲜，依然是熟悉的换脸溺爱套路，而这次换脸的主角便是鞠婧祎与郑和惠子。俗话说，没有对比就没有伤害，两人在剧中饰演的角色内核相同，再加上搭档同一个男主，演技的对比自然成为了观众热议的焦点。郑和惠子的长相在美女如云的娱乐圈中或许并不出众，演技也谈不上惊艳，然而与鞠婧祎相比，她的表现却赢得了不少观众的认可。鞠婧祎在剧中依然保持着那复半永久的妆容，偶像包袱极重，让人难以入戏。从定妆海报就能看出，鞠婧祎的妆容依旧是千篇一律，与其他女星的风格格格不入。相比之下，郑和惠子的造型则更受观众喜爱，毕竟鞠婧祎那浓重的妆容实在是让人难以将她与剧中角色联系在一起。在只有郑和惠子出演的前两集中，这部剧还颇有些引人入胜之处，从画风到演员的造型和演技都让人看到了成为爆剧的潜质。然而随着鞠婧祎的登场，这一切似乎都变得不那么美好了。郑和惠子与男主角刘学义
两人之间的默契仿佛天生注定， CP 感爆棚。她一朵坚韧不屈的小白花，尽管遭遇重重挫折，却依旧倔强地绽放。她一个充满腹黑魅力的英冷男子，令人既爱又恨。这对荧幕情侣让无数观众为之疯狂，纷纷陷入他们编织的爱情故事中。然而就在观众们热情高涨，期待这部剧成为爆款之际，剧情却发生了意想不到的转折。鞠婧祎与郑和惠子在剧中的人物竟然完成了换脸，这一突如其来的变化让原本备受瞩目的黑马剧集瞬间沦为观众口中的废剧。如果不是有明确的提示，观众们恐怕会误以为自己不小心切换到了另一部剧。鞠婧祎依旧顶着她那标志性的网红妆，挤眉弄眼地演绎着角色，一副急切又无辜的模样。她似乎完全沉浸在剧情之中，自认为是演技派。然而在观众眼中，她的表演却显得格格不入。那会跳舞的眉毛、经典的居士妆容，以及她摇头晃脑的自信状态，都成了观众吐槽的焦点。鞠婧祎的演技本就平平，却偏偏要画着与众不同的妆容，丝毫不考虑角色和剧情的需要。不知道是因为她的口碑变化依赖于妆容，还是出于其他原因，她对这样的妆容似乎有着一种近乎执念的坚持。将她在不同剧中出演的角色放在一起对比，几乎看不出有任何区别，仿佛是在复制粘贴。在这部剧中，随着剧情的发展，鞠婧祎饰演的角色遭遇了坠崖的惊险场面。然而与其他演员落魄的逃生形象截然不同，他竟然在坠崖后不忘用泥巴给自己画个鼻侧影，这种夸张的表现令人啼笑皆非。在与郑和惠子几乎使用相同台词与男主对戏时，鞠婧祎的演技短板更是被无情地暴露出来。他的表演显得生硬而做作，与郑和惠子的自然流畅形成了鲜明对比。不仅如此，他与其他演员在画面上的不协调也愈发明显，肤色、妆容以及场景亮度都存在明显的差异。这种换脸文学的对比在影视圈中并不罕见，但像鞠婧祎这样将换脸演绎得如此尴尬的却实属罕见。相比之下，蒋依依与赵露思的换脸表现则堪称经典，令人叹为观止。鞠婧祎与对手演员相比，虽在演技与外貌上略胜一筹，但这一次她的表演却像是独自开辟了一个独特的画面空间，仿佛是从另一部剧中穿越而来，与整个剧情格格不入。他在这部剧中仿佛是一个 PS 进去的角色，尽管身处同一部剧，却给人一种他在自己世界里忙碌的感觉。然而有趣的是，鞠婧祎似乎意外地找到了适合自己的角色定位。他饰演蛇蝎美人时气质与角色颇为契合，遗憾的是这部剧的剧情并不允许他如此发挥，因此鞠婧祎或许可以尝试挑战更多反派角色，或许这样能让观众对他的演技有所改观。事实上，鞠婧祎的剧集往往被观众打上难看的标签，无论是《云汐传》《迦南传》，还是年初的《仙剑四》，以及最近上映的《花间令》，她的演技都饱受诟病。观众一眼就能看出她的剧集为何难以吸引眼球。与其他女演员不同，鞠婧祎被批评最多的并非演技，而是她那套标志性的网红妆容。在内娱女演员中，恐怕只有她因妆容问题而频遭炮轰。这套妆容在走红毯时或许能吸引眼球，但在电视剧中，尤其是古装剧中，却显得格格不入，令人出戏。也许是因为偶像出身，鞠婧祎背负着沉重的偶像包袱，无论在哪部剧中，她都力求吸睛，肌肤白皙发光，与其他演员仿佛不在一个画面层次。这种表现在偶像圈或许能吸引关注，但在影视作品中却行不通。既然已经转型为演员，偶像包袱理应放下，如果实在难以割舍，那就请别再伤害电视剧和观众的视觉体验。除了妆容问题，鞠婧祎的演技也实在令人失望。无论饰演什么角色，她的表情总是千篇一律，不是瞪眼表示惊讶，就是含情脉脉出演无辜，或是用额头脱下疤装出古灵精怪的样子。其他演员至少还能得到观众关于表演过于表面的批评，而鞠婧祎却连这样的评价都难以获得。他似乎完全沉浸在自己想象的剧本中，用一套妆容和动作走遍天下，这也难怪他会被观众如此猛烈的批评。在妆容和演技方面，鞠婧祎被郑和惠子全面碾压。尽管作为偶像，他的业务能力和私下努力值得肯定，一心一意只搞事业的态度也备受网友赞赏，但在演戏方面，鞠婧祎确实需要好好反思，放弃那套半永久妆容和偶像包袱，才能真正在演艺道路上走得更远。